是优美的歌声，使我们沉浸在九寨沟的美景中。这个神奇的地方就像梦中的仙境一般，充满了奇幻与神秘。九寨沟位于千山万水之间，被誉为自然景观的瑰宝。蓝天下，碧绿的湖水如同翡翠一般清澈，山峦倒映其中，仿佛是仙界的一抹画卷。漫步在九寨沟，你会感觉置身于梦中的仙境，似乎随时可以翻越云彩，融入这片日月轮回的家园。在九寨沟有七道风景区，每一道都有着独特的魅力，诸如五花海、长海、诺日朗、树正群海等地，湖水的颜色各异，从蓝到绿，从橙到红，美不胜收。瀑布飞流直下，水声潺潺，仿佛仙女们的歌声，让人陶醉。此外，九寨沟还有着茂密的原始森林、古老的村寨以及丰富多彩的野生动植物，这里的一切都让人感受到大自然的奇迹与鬼斧神工。所以当你踏入九寨沟，不妨闭上双眼，感受那歌声所唱的梦幻世界，一切美景都将如梦如幻，让你陶醉其中，仿佛置身于梦中仙境一般。